今早一开始就是花局长的可爱暴击，他坐得端端正正在门口吃着竹笋，花花的2个朵朵分得很开，都快成一条线了。花宝鸡简直是全身上下无死角的完美小熊。花花一边吃一边环顾四周，还和现场观众挥手致意。花花这个范儿不愧是最年轻的局长，从这个角度看，花局简直是看不够啊。但今天早上不知道为什么小叶子没有出来，花花自己一个熊吃得有点无聊，才吃了半个小时就不想吃了，自己爬到木架上面准备睡觉。平时都说叶子是解宝熊，但今天没有妹妹来捣乱，花花反而吃的时间更短。2姐妹已经习惯了生活中有彼此，她们永远都是互相依赖的好姐妹。到了9点，小叶子终于出现了，她蹑手蹑脚地从花花边上通过，还亲了姐姐一下。妹妹今天没有熊来疯，反而还尽量不打扰花花睡觉。今天天气很热，2姐妹就不打闹了，早早的一起在2楼睡起觉来。到了10点，谭爷爷来扔了好多小苹果，这是姐妹俩最喜欢的加餐时间。今天花局长和叶秘书都好白啊，谭爷爷参加完世园会开幕式回来，估计又给2姐妹洗干净了。特别是花局长新官上任，肯定是要注意仪容的。这个大白脑袋不知道消耗了谭爷爷多少毛巾。今天天气实在太热，花花吃完加餐，在院子里面逛了一会儿，就回去吹空调了，留下小叶子在2楼睡觉，独自营业。接近11点，天气已经很热了，叶子还在睡觉，没回去。谭爷爷干脆走到木架2楼上面来喊他，估计是小叶子睡太熟了，没听见爷爷的喊声。谭爷爷担心小叶子太热了生病，干脆进来叫他。见叶子醒了，爷爷一溜烟跑回去了。看到前几天于可于爱扑倒奶妈的视频，大家都知道为什么爷爷每次近身叶子以后要跑了吧？毕竟熊猫是熊，不是猫。成年熊200加的体重给饲养员扑一下，确实承受不起。不过咱们的花局长好像除外。